为什么我们要拒绝动物表演？这是一部被各大旅游网站禁播的迷你纪录片，只有短短九分钟，却看得人触目惊心。那些看起来呆萌的大象表演，那些花个几十块钱就能骑在大象身上的有趣体验，表面上是游客和动物的亲密接触，但背后则是对大象的各种残忍虐待。在泰国驯服大象的过程有个专有词，直译过来意为彻底切断，我的理解就是完全抹杀掉大象的天性。为了让桀骜不驯的野生象乖乖听话，他们从小就被关在狭窄的木牢里进行鞭打，然后再用铁链捆住脚限制他们的自由。期间大象会遭到刀子、斧子、棍子等等的伤害，就是为了增加大象的痛苦记忆，让他们害怕并顺从人类。过程中无数大象死于非命，有的因为饥饿，有的因为窒息，而侥幸活下来的也会患上严重的心理创伤。很多人可能不知道，作为地球上最大的陆地生物，野生象的寿命长达70年之久，它们的记忆力远超人类，拥有强烈的情感连结，同伴的离世也会让它们陷入哀鸣，而被驯服过程中那些痛苦的感受会深深印在它们的脑海，所以才会在象夫的指挥下如此温顺地进行着各种违背天性的表演，画画、握手、守门。他们做这些动作并非出于对人类的友善，而是恐惧。除此之外，大象的皮肤虽然很厚，却能敏感地感知蚊虫叮咬。它们很强壮，但也并不代表它们可以长期承受一张大铁架加两个成年人的重量。关于这一点，商人对游客们撒了谎，好让他们心甘情愿地掏钱，毫无负担地骑在大象背上。不知者无罪，但你们现在应该知道了，为什么要把我们的娱乐建立在他们一家人的悲剧上？他们在这个星球上生存的时间比我们长得多，我们甚至对整个宇宙的运行方式毫无头绪，我们又有什么资格这样对待如此伟大的一个物种，让他们这般的活着？这部纪录片叫做《黑象》，导演和旁白都来自一位中国的视频博主超导。他制作这个视频的目的就是为了改变中国游客的旅行观念，自发地拒绝去骑乘大象，拒绝观看动物表演。没有买卖就没有伤害，抵制并不意味着切断人类与动物的联系或彻底消灭泰国的驯象文化，而是用更好的方式取代不人道的大象旅游业。视频中我们看到泰国境内已经陆续建立各种大象庇护所，在这里大象重归自由，不用再为讨好人类卖力的表演，而游客则变为服务者，给大象铲屎喂食，用亲近和关爱代替剥削和虐待，这才是人类和动物最好的相处方式。一只黑熊正在跳绳，是不是很可爱？但你知道它是如何学会的吗？这就是动物表演的真相。舞台上的动作越精彩，观众席的掌声越热烈，动物们背后的遭遇就越悲惨。上面的片段出自一部国产的纪录短片《圈套》，导演跟拍了一家国内再普通不过的马戏团，记录下了那些动物表演之外令人心碎的画面。众所周知，黑熊是四肢行走的，但在马戏表演中，他们学着人类的样子，不光用双脚走路，还会用跳马的动作越过椅子。注意看，这一下黑熊没站稳，差点倒下去。不难发现，双脚行动并非是黑熊的天性，但为了让它完成这种动作，驯兽师会用铁链捆住黑熊的脖子，挂在高处，强迫它双脚站立，甚至还被逼着练习蹬自行车，稍有不从就是一顿毒打。但很多人都不知道，黑熊长时间站立容易引发关节炎，之后发展成慢性髋关节损伤，最后变成股骨头坏死，导致终身残疾。再看看那些凶猛的大老虎，他们穿过花环在铁桶上行走，驯兽师鞭子一挥，齐刷刷的举手投降，堂堂的森林之王怎么都变成了招财猫？真相是这样的。你看你做的。人类无尽的欲望之下，再凶猛的野兽也会变成敬业的表演艺术家。那为什么动物表演总是屡禁不止呢？虽然民众的动物保护意识在上升，我国住建部发布的全国动物园发展纲要明确要杜绝各类动物表演。2017年的时候，有着24年马戏表演历史的广州动物园就宣布永久停止马戏表演。但在全国的很多其他地方，马戏表演仍是各种节假日的固定节目。当观众被告知这些动物训练时要遭受的虐待，他们是这样回答的：打动物。他们有一些，但是能打动物吗？动物呢？保护动物，打快打。其实大多数成年人和小孩都是打心底里喜欢小动物，只是在马戏团精心打造的热闹之中，成了一位无知的观众。或许我们无法立刻改变一些现状，但至少不要成为帮凶。这是一起震惊世界的杀人鲸事件。2010年，资深驯鲸员道恩·布兰切朝夕相处的虎鲸伙伴突然把他拖入水中，
短短几分钟，它便被撕成粉碎。所有人，包括海洋馆工作人员，都感到无比震惊，因为道恩是他们那儿最好、最有安全意识的训鲸员。然而，像这样的悲剧并非偶然。早在1991年，这只虎鲸就曾在海洋公园里犯过多起命案。他曾把不慎滑落虎鲸时的训鲸员凯尔蒂当成玩具一样来回拖拽。等救援人员赶到时，凯尔蒂早已停止呼吸。1999年，训练师迈克尔在视察虎鲸池时，发现虎鲸提里库姆嘴里竟然叼着两条人腿。面对这接二连三的事故，海洋馆高层却选择了隐瞒，别说外界，连训鲸师都很少有人知道。为了惩罚提里库姆，他们把他关押在一处无法转身的狭小空间里，面壁思过一年之久，等风波过后再心安理得地拉他出来赚钱。期间，为了榨取提里库姆的剩余价值，他还被当成了繁衍机器，为海洋馆繁衍多只后代。直到2013年，一部名叫《黑鲸》的纪录片横空出世，这才揭开了他被虐待的真相。原来在2岁时，提里库姆就被人类捕获，亲眼目睹兄弟姐妹为救他而死去。随后，他被人类送进海洋馆，日复一日重复单调训练和表演。白天为了取悦顾客，他需要拍水、跳跃、顶球，是所谓的海洋之星。而到了晚上，留给他的只有漫长冰冷的囚禁。他一生中有2/3的时间都是在这种环境下度过。长时间的压抑，虎鲸也会像人类一样患上严重的精神疾病，他们会互相攻击同类。年幼的提里库姆就成为了其他虎鲸重点排挤攻击的对象。久而久之，提里库姆的身体出现严重伤痕，血液不停地往外流，就连他的鱼鳍都出现弯折现象。在野外，他有1000平方公里可以遨游，可以宣泄，然而在海洋馆里，他却无处可逃，只有把不安、恐惧发泄在人类身上。海洋馆虎鲸杀人事件并非个例，然而对于这些意外，海洋馆高层没有任何反思，没有人在意这些在野外有着几乎零案例伤人的虎鲸，为何到了海洋馆里就变得如此凶残。2017年，36岁的提里库姆终于获得了自由，不是人类突然良心发现，而是他在孤独和病痛的折磨中永远地离开了我们。讽刺的是，就在提里库姆离世前不久，也有一只名叫 J2 的虎鲸去世，但他却活了105岁，只因他一直生活在海洋里。今天贤哥一共讲了3部纪录片，黑象、圈套还有黑鲸，但想说的其实是一件事情，拒绝也是一种保护。拒绝动物表演，从你我做起，与君共勉。